打喷嚏、咳嗽、漏尿怎么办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花生健康岛，很高兴认识大家。今天我们来讨论一下打喷嚏、咳嗽、漏尿怎么办。如果你今天第一次来，这个视频号主要是讨论跟科学、跟健康相关的内容。那我们开始吧。打喷嚏或咳嗽时漏尿是一种常见的情况，医学上称为压力性尿失禁。这种情况通常由盆底肌肉的弱化引起，这些肌肉负责支撑膀胱和其他盆腔器官。以下是一些可以帮助改善或管理这种状况的方法。1. 盆底肌训练，进行专门的盆底肌肉锻炼，如凯格尔运动，可以帮助强化支持尿道和膀胱的肌肉。定期练习可以显著改善尿失禁的症状。2. 调整生活方式，减少咖啡因和酒精的摄入，这些可以刺激膀胱，加重尿失禁的症状。保持健康的体重，过重可能增加腹部压力，从而压迫膀胱。避免重复的提重物动作，这也可能增加腹部压力。3. 使用尿垫或防漏产品，市面上有多种尿失禁用品，如尿垫或特制内衣，可以在日常生活中提供额外的保护和安心。4. 调整饮水习惯，合理安排饮水时间，避免在外出前大量饮水，但也要确保整体上保持充足的水分摄入，以避免脱水。5. 咨询医生，如果这些方法不能有效控制症状，或者症状影响到了日常生活的质量，建议咨询医生或专业的物理治疗师。他们可能会提供更专业的治疗方法，如物理治疗、药物治疗或在一些情况下的手术治疗。这些措施可以帮助管理和改善打喷嚏或咳嗽时的漏尿问题。重要的是识别问题并采取适当的措施来改善生活质量。今天这期分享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欢迎留言你想听什么主题，如果你喜欢，欢迎分享给你喜欢的人，也欢迎关注花生健康岛订阅号，了解更多健康小知识。我们明天再见。